台湾民众党大选参选人柯文哲的副手吴欣盈传出拥有美国国籍，依法是无法担任公职。对此，吴欣盈表示他早就放弃了美国国籍，不过蓝绿两党都提出质疑，所以台湾的中选会表示正在透过涉外管道查证当中。民众党大选参选人柯文哲的副手吴欣盈争议不断，先是遭到讽刺，身为财团第二代财力雄厚才能担任柯文哲的副手，现在又被质疑拥有美国国籍，依法不能担任公职。面对媒体询问，吴欣盈略显不快。这是很多年前的事情了，而且这跟选举完全无关。那时候我就想说，因为毕竟会在台湾生根落脚，这不是我觉得要对外公开的，这是我跟美国政府之间的事情。吴欣盈澄清早已放弃美国籍，但媒体的下个问题再次惹恼他。有跟家人讨论过要担任副手这件事情？那你当记者问你爸妈？对，每个成年人都要自己对做自己的事情做负责任的。昨天你是这样子是在剥削女权哦？因为是说是父权社会都要问男人，问先生，问父亲才能做，女生才能做决定吗？不愧是柯文哲的副手，心直口快的风格一致。不过柯文哲清楚知道，在这场选战中，民众党没有多少优势，不愿得罪媒体出面缓颊。吴欣盈的美国籍哦，他就是现任立法委员嘛，那如果有美国籍，怎么可能当现任的立法委员？他早就出问题了。面对各方的质疑，台湾中选会表示正在透过管道查证，但不只是吴欣盈，民进党大选参选人赖清德的副手萧美琴，母亲是美国人。侯友宜的副手赵少康曾长期在美国求学工作，都会是调查是否有美国国籍的对象。虽然台湾亲美，但在台湾大选中拥有美国国籍却是致命争议，不只是法律不允许，还会遭到质疑对台湾不忠诚。当年的马英九也曾泄露美籍疑云，而政治人物究竟有没有美国籍，能不能竞逐大位，就要看美国愿不愿意背书。以上是凤凰卫视记者黄家腾、柯志强在台北的报道。